请教一下各位，梅江支流城江是什么年代改道的？看看这幅新老对比地图，这是老城江河的位置，这座老城江桥也随着河道改造而灰飞烟灭。这里就是老百花洲，现在留存的小巷子百花路，让人们依稀想起不见踪影的老百花洲。这是当年正在填埋的城江河道。下面的老照片，你能认得几个？